中国4大菜系之一的淮扬菜，素有东南第一家味之称。健康新时代特别邀请来自无锡的大厨，教您做正宗地道的淮扬家常菜。鲜香浓郁的无锡代表菜肉酿面筋和滋补养生的萝卜丝鲫鱼汤。想知道无锡油面筋与肉馅是如何完美融合的吗？想品尝正宗的无锡风味吗？如何用最少的调味品做出滋味十足的口感呢？学会了这道菜，保证会让您和家人爱不释口。淮扬菜的经典家常美味萝卜丝鲫鱼汤可谓是养生的好菜品，特别选用化痰止咳的白萝卜与补益脾胃的鲫鱼一同炖煮成汤，不仅化痰止咳、开胃消食，还可以提高人体免疫力。如何能做出奶白色的鲫鱼汤？鲫鱼如何能去除土腥味儿？煎鱼不破皮又有哪些小技巧？一切答案尽在本期的健康新时代。走进健康新时代，快乐生活吃出来。你现在正在收看的就是每天带给你好味道以及很多养生知识的健康新时代，我是大嘴。今天这里进行的是大厨烹小菜。那么今天的大厨烹小菜教你烹的是淮扬菜。淮扬菜呢是中国的4大菜系之一。说起淮扬菜，它被奉为是东南第一家味，被誉为是天下之至美味。而且呢，在1949年作为开国大宴的国宴，国宴用的就是这淮扬菜。那么如果说咱在家里面会做这菜的话，咱享受的就是国宴的美味。那么今天教你做淮扬菜的是中国烹饪大师朱大厨，欢迎你，朱厨。好。大家好，朱厨教大家做淮扬菜，而且教2道淮扬美味。对对对，是家常风味的还是宴会风味？家常风味的。家常风味的，很简单。那么说起家常风味，如果说你比较懂营养的话呢，你一定要好好的关注淮扬菜，因为淮扬菜非常有营养。有什么样的营养特点呢？今天给你请来一位营养健康老师，教大家说说这淮扬菜里面的营养。他就是我们的营养健康老师郑玉龙郑老师，欢迎你，郑老师。好，大家好。咱今天有口福了，郑老师，听说吃2道能家常的菜品，对，家常的淮扬菜。说实话，我一说淮扬菜就觉得离我们百姓的厨房特远。是，所以我们今天非常有必要，大家都要学习学淮扬菜怎么样的家常化。没错，家常做法，2道菜，什么名字？大厨。首先介绍给大家是什么呢？无锡肉酿面筋。无锡肉酿面筋。无锡肉酿面筋用到的主料有油面筋、肉馅儿。其实我觉得做这道菜您很有情节，因为您就是无锡人，把自己家乡菜，然后在这里教你来做，对，家里都能吃了。这个面筋其实乍一看像什么？像这个炸好的麻团儿。对，就是它是什么？是那个生铺炸出来的。这个水洗面筋，也叫水洗面筋，然后炸出来，油炸出来。好。其实说到这个面筋呢，我想问一下郑老师，是咱这个面筋，我们有的时候就会想，它是豆制品还是面制品？这是什么？这是？好，我首先告诉他，我首先跟那个朋友们说一下啊，面筋首先它是一种植物蛋白质，它这种植物蛋白质里面含有的是麦胶蛋白和麦谷蛋白。那么这2种蛋白质呢，在营养学当中呢，它是一种非优质蛋白质。它和猪肉呀、羊肉呀比较起来，它的蛋白质从吸收、消化和利用率的角度来讲，略微要低很多，要低一点所以说呢，这种面筋一定要配合动物性的其他的食品，丰富的蛋白质的食物来搭配更好。那就是说，今天我们这个搭配是正好利于它蛋白质吸收的。是，咱有猪肉馅，是不是？好嘞，在这边把面筋、肉馅准备好了，肉馅要调味，先单独把这肉馅先调味，变入味，就吃起来有回味，有回味的那种。首先加什么葱姜？我们的葱在淮扬菜中的葱都是这种比较细的，是不是？香葱。在淮扬当地，你们喜欢叫它小葱。对，小葱。这个生姜切好了，加这个小葱，它的味道不是那么冲的，对，比较香一些。然后加点盐，来点盐。对，这时候我发现您加的盐很少，因为等一下烧的时候还要加它鸡精，来点黄酒。说到这个黄酒，我觉得好像是朱厨，你每次做淮扬菜都要用到它。用到它。您能告诉我这黄酒，我们在家里面如果没有它，用什么代替吗？在一般家里没有的话，啤酒、白酒都行。这边再给它馅儿搅一搅，均匀。这时候不放什么油啊之类的。不要放油。这样干干的肉馅，然后呢，来点调料，打上劲，使味道均匀一点。你上劲还是就是给它搅拌一个方向来？对，按一个方向来，然后打那个起黏糊了，然后再加个鸡蛋。加个鸡蛋。对。可是我们用全蛋吗？还是怎样？全蛋。
大厨，咱这个加一个鸡蛋哈，这样搅它的时候，是不是等于是把这个鸡蛋整个和肉馅完美的融合，然后使它粘上？对，融合在一起。哦，是这样的。我们这时候加不加水，大厨？不加水，不加水。对。那大厨，您能告诉我，咱这个就是水发面筋，它是怎么做出来的吗？是用这个白面，然后它是面粉，用水洗，对，所以说它用那种就是成一个有筋道的这种，是有筋道，有水面，对它洗出来的很多水是把里面的淀粉啦、水溶性的物质都洗出去，洗出去了，然后留下的就是这种蛋白质了，是这样子。好嘞，放在这边，这样肉馅就调好了。OK，我看您刚才调制馅的时候是打算把它酿进去，对，酿进这个面，你看手，轻轻的一搓，哇，您这个是练过一指禅的，是不是？它里边它是空的，然后把那个肉馅酿在一起，给它包进去，用手来通它，对，然后这个所谓的酿其实就是甜馅，对，甜馅啊，然后要酿。可是您这个我发现这个油面筋里头是彻彻底底的空心，对，空心的，对，这个它是空心的。好，你再给它填下去，填满了。哎呦，别说这道菜还挺有趣的，真好，就是这个也是在家庭做出来，这才是一个南方一个家庭的一个特色菜，特色小菜，特色我们北方人应该多学一点。对，也是一个手工菜，是手工菜，真的是家庭要请客人很有面子，给它一个一个的灌满我们的馅。那其实大厨，咱今天说到淮扬菜，我想问一下您，这个所谓的淮扬菜，它的地区分布主要是指这个哪个位置？淮安、扬州、镇江一带。对。那这个淮扬菜，我们大家都知道，南方菜好像都是挺清淡的，淮扬菜好像也是以这个作为招牌，是不是？淮扬菜注重就是原材料，一个什么原材料就讲究就是比较清淡，清淡的，还注重那个刀工，对。还有一个什么造型，比如说松鼠桂鱼，它就是一个造型菜。对，好，注重造型，然后呢，注重食材的原料的选择的那种精品，对，还有注重食物自身的营养价值。关键一点是什么？清淡，没错。好嘞，这给它填满，酿好了。OK， 全部酿进去了。您现在看到的是一个油面筋，但是要比刚才重好多，因为里面看到没有，这个是真真正正的猪肉馅酿进去了。现在看不出来任何的迹象是吧？好嘞，放进去。这边我们把小葱啊，包括这个姜，还有我们的八角也都准备好了。接下来我们正式的开始烧它。这现在锅已经烧热，好嘞。我们加点油，花油，加葱姜，好嘞。大量的葱和姜。我看啊，大厨呢给我们来做好几次这个淮扬菜，好像淮扬人呢用这个姜，他都用大块的。对，因为这都有不吃的用东西，还可以便于剪出来。OK， 好，最后的时候盛菜把它剪出来。锅里下水，八角，来点汤水。如果说呀，家里面有高汤的话，是不是会更好呢？大厨，这个不要加汤，因为本身肉啊，这个就不用加高汤了啊。对，不然就有点腻了，是不是？对。好了，下，一个一个下。咱那个汤还有这个水要多一点。但是我们现在还没有烧热没事，直接下锅就行，因为它不容易散，因为它的面筋容易包裹在这。这就没关系吗？对。好嘞，我看您下的时候也是，您捅开的这个破损的这个口呢，是朝向水里面的这个方向。是。好，下点酱油。这时候就来酱油吗？对，调味。好，就用普通的酱油就可以。对，老抽，那就是上色比较好。对，上色好。因为它不够这个东西不需要是那个鲜味十足的酱油。您用了1勺半左右，又要用到黄酒，黄酒，这是在淮扬菜一种特长，一种怎么讲标志性的调味品。好，调成那种酱黄色。好，可以，这边可以加盐。对。这道菜现在煮它的时候像煮什么？像煮元宵。那这个元宵也太大了点儿，是不是？是一个大肉丸子下点等于。糖。其实啊，我们一说这淮扬菜呢，你看我们这个颜色啊，就感觉不太像。但是有的时候就是这样，你要根据不同的食材，利用当地的这个烹饪的手法来决定不同的成菜的效果。对，是不是？这个水烧开之后，然后改小火，慢慢煨。大火烧开，然后改小火。好。其实我觉得啊，这道菜出来那个状态应该是没有什么汤水的，因为最后会把汁收得干干的。对。可是这么一大锅，慢慢收汁，慢慢煮它的过程还是挺费功夫的。对，因为
似乎那个大肉丸子也不太好熟吧？对，就小火慢炖，然后大概半个小时左右就行了。好嘞，85人的就行了。那就盖上盖子，好，小火焖制，小火焖制，把我们这个酿过肉馅儿的油面筋放在锅里面，慢慢的再焖它一段时间。焖完了之后，汤再开始烧，我们的油面筋就可以尝尝了。伴着浓浓的这个肉馅的香味儿，也预示着我们今天酿好的油面筋已经差不多了。打开锅盖，看我们现在这个汁烧的怎么样？哎呦，哦，刚才还是算是挺多的水，现在已经基本上就那么一点点底了。对，很少很少的了。好，但我发现这个油面筋刚才这个球，现在呢好像有点缩了，它就软了，对，没错，而且缩的这感觉有点像我们做的小狮子头。对，像不像？哎，真是很像。好，现在是大火收汁，大火收汁，来点湿淀粉。我们用淀粉吗？一定要。来点收汁更加浓，不收汁。来点淀粉，来点。好，其实我觉得我们收汁是不是都得用大火的？对，大火收汁，对的。家里面烹饪时也是快速。有一点淀粉，你看，来点淀粉之后，立刻汤就变稠了，就这么好用，均匀，很棒啊！我们这个完全的汁液包裹在旁边，没错。而且你看这个汁液包裹上去之后呢，它表面也是很油亮的，而且放光彩的感觉。对，好嘞，关火，好 ，OK， 一个一个的，我们将我们的油面筋给它取出来，然后装盘。我给您拿着，大叔。没事，我来。好。哟，你看出来的时候，有那么一点点汤汁，都是特别稠。对。然后呢，在它的底部这么一点缀。好嘞。看到没？出自我们朱大厨之手的，现在酿好肉馅油面筋已经比刚才呢要缩了2圈，是瘦身成功。不过这个皮肤呢已经变得皱皱的感觉。撒点葱花，来点香葱。给点绿色。老师好，我觉得这个真有食欲了，是吧？你看它这个馅儿呢，已经完全成熟了，就在我们的油面筋里面，好不好吃呢？让我和郑老师给您见证一次。哇，像个迷你的狮子头这个肉呢就比较劲道一点的，跟狮头不要软了，很实惠的感觉。而且都是呢，咬起来的时候像是纯瘦肉的馅儿，而不像是呢我们好像调过肥肉的。对，一点都不油腻。而且这个套菜当中营养价值的体现在就是我刚才说了，胶原蛋白那个非优质的蛋白和优质蛋白之间的结合，面筋和猪肉，那主要是提高了面筋自身的蛋白质。没错，又有嚼劲，是好吃，是又有创意。滋味也足，谢谢我们的朱大厨。好，谢谢。但今天这是第一道菜，一会儿还得谢你一次。是因为要给大家带来第2道菜的名字是什么？叫萝卜丝鲫鱼汤。萝卜丝鲫鱼汤，那我觉得它应该是很多人补身子的一道好菜品。是鲫鱼嘛？也是比较家常化的家常菜的，一般是在家庭就是上堂就是见到它叫鲫鱼。鲫鱼是鲫鱼萝卜丝汤。对，鲫鱼萝卜丝汤。用2条鲫鱼。对，2条鲫鱼。这道菜也是那种汤水菜。对，汤水菜烧汤，一般这个老人、小孩、妇女吃喝的汤，对，特别好。OK， 那咱们现在就开始正式来做。萝卜丝鲫鱼汤用到的主料有鲫鱼、白萝卜。其实说到这个鲫鱼你看今天我们大厨之前处理的特别干净。这个鲫鱼好像老百姓都觉得它是一个养身子的好东西。对。它适合很多人群，它的蛋白质含量非常高，它的脂肪含量很低，而且含有的 DPA 和 EHA 很高，它的综合的含的硒、锌、铜、锰这些微量元素是在各种鱼当中是非常凸显的，尤其是含硒含量比较高，硒含量比较高，对，尤其是对于这个孕妇和产妇，它特别下奶嘛，没错。好，切这边萝卜切丝。好，我们把这边呢配着鲫鱼吃的是萝卜。白萝卜，白萝卜，这个对萝卜的要求，对，因为这个青萝卜烧汤呢，它的颜色不是那么白，好，没有这个白萝卜效果，要它白一点的那种感觉。先是萝卜丝，这个萝卜丝呢切的也不太细，要切的均匀一点。好，这个是担心什么？担心它是不是久煮？对，容易烂，就是容易烂。对，不成型。不同的改刀都是不同的学问的。是做这道菜，
配的是白萝卜。不过我们知道这萝卜分很多，比如说我们白萝卜或者西灵美萝卜、红萝卜啊，红萝卜不一样，包括胡萝卜。是。那我想问一下老师，这个白萝卜有没有区别于其他的萝卜不同的营养呢？好，我们首先说这个萝卜，它就属于十字花科，都属于萝卜类的。我先说共同的它的特点啊，就是含硫化合物。含硫化合物我们也多次提到了，它最主要的作用呢，能起到一个抗炎啊，提高人体的免疫力，抗动脉粥样硬化，这个延缓衰老这么一个作用，作用非常强大。没错，对，那我再来说一下这个白萝卜和青萝卜之间的区别。实际上白萝卜呀，二者的这个差异性啊，就是营养成分比较起来差异不会太大，不大，但是会有一点差异，就是碳水化合物这一块差异，青萝卜要比白萝卜更高一些，能高出大概这个几克的碳水化合物的样子，3克4克碳水化合物。所以青萝卜就比白萝卜显得更加甜一些。没错，青萝卜是甜的，白萝卜相对来讲的辛辣那么一点点。刚刚我们的厨师已经将我们这个白萝卜放入锅中呢，来焯水了。焯水把煮开。似乎我们每一次做萝卜的时候都喜欢焯水。这个萝卜为什么焯水呢？因为它的萝卜味是多，要是重的话会抢走鲫鱼它们的鲜味。就是说你要把这个萝卜本身的一些味道呢降下来一些，降一点，去掉一部分，去。而且萝卜挥发的，萝卜本身你看有点这个腥的那种小骚气在。不是主要是里面的挥发油的味道。这个作用呢，其实是非常棒的，可以提神，可以提高我们的食欲。就是说，所以白萝卜它是行气的，就是晚上的时候它提神，我们可以绑着它闻一闻。对，非常好。哇，焯水开取出来了，备用。这个焯完水之后啊，比之前还要白净，还要剔透，洁白无瑕的感觉呀。白萝卜，好 ，OK， 你看焯好水之后，这颜色就是你想要的感觉。对，它要比青萝卜的颜色更白一些。没错，好，烘配搭。好嘞，现在我们的白萝卜已经呢烫好了，接下来我们正式的来做这个汤。2条鲫鱼也已经呢经过我们朱大厨之手，里面已经处理好了，对，处理干净了。这个怎么才能够去腥？第一步是不是就是里面这个？这个黑的膜一定去干净。看到没？黑膜是不是一定要去除下去？锅烧热放来点油。锅烧热有什么？一定要这个时候也要滑油啥的。锅也要滑一次油。它就什么？一定要什么？就是鲫鱼大家煎锅的时候，皮不容易破不容易粘，不容易粘锅。我平时在做的时候，你看这个老是粘锅，我今天学了一招。的确，我们这边滑锅的过程呢，就是先给锅热上，然后再把油放进去，然后呢把油再倒掉。好，现在锅中呢其实已经有一些油沾在锅再加一点点，再来一点。好。今天的油啊，也是健康新时代呢给您推荐的，那就是青岛胡姬花锅发小炸花生油，它有浓浓的花生香味，因为它是用古代压榨油的工艺做出来的，所以说非常适合家庭烹饪。好，煎的时候一定小火要煎鱼，对，是吧？我们这个油好像不是放太多，煎鱼，煎锅不是油，煎。好 ，OK， 把2条鲫鱼放里面去煎一煎。大厨，我们其实做这种汤水菜，这个煎鱼的过程很重要，是不是？对。这个煎鱼它先煎它一下，是不是？煎这样，为了什么？它不腥气，要直接放容易腥气。没错，尤其淡水鱼。对。那么还有什么呢，大厨？还有中国吃的汤更白，就是煎一煎会变白，更白呀的。我们大家喝过鲫鱼汤都是煎了白色，然后下汤。好嘞，我们这边反复的2面来回煎它。那么煎它的时候呢，大厨告诉你要用小火，看一看黄油油之后有没有粘。你看真的不粘，我们轻松就把它翻过来。当然，如果说你家里面有这个不粘锅的话，就最好了。将鲫鱼用中小火慢慢煎至双面呈金黄色，就可以捞出备用了。注意不要煎的时间太长，以免肉质变老。好嘞，刚才呢我们的鱼煎好了之后呢，直接放入我们的盘子中。这个煎它的时候呢，不是先把它煎熟，是不是？对，就是两面有点颜色，有点颜色。对，就完全 OK 了。对。好，将我们的小葱以及姜给它切好。锅烧热。好，这时候我们要把锅烧热。对，然后呢，来一点油，少许油，还是胡姬花的古法小炸花生油。然后我们一会儿要靠这个姜油和这个葱油吗？对，它煸香一下，煸香。哇，我觉得这个煸香的时候啊，这个姜的味还是很足的，
因为它毕竟咱用的是大块的姜，出来这个姜汁的味道呢也是比较浓郁。对。好，下鱼好。其实大厨，今天我一直在担忧一个问题，因为我们今天也没有对这个鱼呢进行什么料酒之类的腌的处理，它不会腥吗？不是，咱下锅烧汤时候，这下锅的时候要下水，烧的鱼呢一定要用开水下，对，它会容易更白。开水下，利于它白。对。那最后会不会腥呢？大厨？不会的，因为我们还加又加黄酒的。对。黄酒用多少量？稍微多一点。一般要加的调羹应该2条羹就够了。2条羹。对。黄酒。对。用料酒也可以。对。下锅用大火，一定大火烧，大火猛地撞。对。其实你看我们这个汤现在就有点要变白的那种感觉。因为开水它更白的比较快。好嘞，现在我们将所有的汤呢一次性加足，注意是热水的汤，然后再盖上盖子，大火烧。这是萝卜丝不下。对，这个萝卜丝等到鲫鱼烧白了，它出锅的时候再放。对，一定要后放。那这时候呢，我们的火呢大火烧，一直大火撞击着我们的鲫鱼，在25分钟左右。好，25分钟左右。然后千万别忘了，想喝奶汤，也就是说鲫鱼汤要变成白的那种颜色，一定要大火来烧它20分钟。好嘞，我们的萝卜丝鲫鱼汤呢已经差不多了，现在我们打开盖子，赶快的尝一尝。哇，真的是白色的啊！这个白色让你看着特别踏实，因为你是用大火撞出来的，不是说我们添了什么东西。好，这个开锅盖把萝卜丝加进去。好，加点萝卜丝下去，开锅的时候再加。对，开锅加，最后加，因为这个萝卜丝已经处理过的。对，而且烫过。对，烫过，已经熟的了。这道菜吃起来可能特舒服。对，其实这道菜我感觉应该是从淮扬地区传出来的。对。那它是那种很常见的一种淮扬菜吗？常见的，包括在酒店，在家里制作，比如说家里来贵宾了，都得做的一个萝卜丝鲫鱼汤。萝卜丝鲫鱼汤，但是记住是家里面来贵宾的时候才会用这道菜来款待贵宾。可见这道菜呢，在淮扬菜中还是现在来说比较有位置的。这时候开锅就可以调味了，来点盐。奶白的浓汤，里面有萝卜丝，还有鲫鱼，是看着就勾人食欲。鸡精也来一点啊！其实我看啊，这个汤，你看这个汤这么奶白的颜色，其实也是很浓的。大火撞了这么半天，有一些营养素已经出来了。这个有没有记住啊？要胡椒粉。胡椒粉去腥，增加风味。可以根据自己的味道可以加逐渐加料。对，看得出来大厨你是很喜欢胡椒粉的。对，好 ，OK， 均匀一下子，可以出锅了。好，看着真有食欲，而且呢，感觉这道菜呢，一定吃起来是特别的有营养，补身子的好菜。好嘞，出锅了，非常棒的鱼。好，上面呢有很多萝卜丝。营养呢也是相得益彰的。这个鱼汤啊，把很多鱼本身的可溶性的氨基酸，还有这个维生素、矿物质，主要是维生素融到汤里面。没错。显得这个肉和汤，营养价值提升了很大。没错。那我们现在就一起来尝一尝吧。来，大叔，我们一起来尝一尝。来点葱花，还是再来点葱花？我们都已经下了。来，赶快来，我们一起来尝一尝。其实这道菜呢，我觉得。用勺子来吃它，把肉呢刮下来一点，拌着一点点白萝卜，肉质非常鲜嫩，真的是。这个鲫鱼呢，那个肉很细嫩，而且你吃它的时候呢，你会感觉这个汤呢也会吸收很多鲫鱼的这个鲜的感觉。其实我觉得有淡淡的萝卜味道。对，我就刚想说这个萝卜味呢，不是我们吃的那种很辛辣的萝卜味，而是一点很淡的抓也抓不住的萝卜味。萝卜呢是起到消化蛋白质的作用。好吃，对，真的好吃。